听众，今天要和大家一起分享的汉字呢，是字，在甲骨文里面它的写法呢，它是这样子，上下结构，说文解字里面认为是什么，上面这一个部分像一只鸟从天上飞到地上来，这一横是代表大地，说文解字解释讲字，鸟飞从高下至地也，高飞从天上下来到地上。有的认为呢，这个字呢不是这个意思，这是指的一支箭射上天空以后，箭只愿落下来，给落到地面，这是指的地面，这个大家都是一致同意的。我觉得呢，它是后面这个比较确切，有一个汉字叫舍，上面加一个宝开头，教舍、寝舍、办公舍，那个舍在古代的这个舍解释的是什么呢，是至于舍，舍就是指的箭，箭到那个地方，那就是指的舍，舍就是古代指的房子，古代造房子这个选地址的是呀，就舍箭，箭掉在什么地方，那个房子就造在什么地方，所以从舍字与舍，所以从这一句话来讲啊，这个字应该就是舍的箭掉在地上，而不是鸟。下面呢，我就把这个字啊，它不同文体的写法来演示和大家一起分享。在甲骨文里面，它的写法有好多个同样，基本的构词符号没有太大的改变。啊，这是第一款的写法。第二款这个字呢，它是倒过来，它是这样，这个箭头朝上这里，它是这样的。反过来，第三款这个字呢，它是大底还是在底下？这是个箭身箭尾，这一辆呢是个箭头，这是第三款写的。第四款呢写的这样，这像这样都是在去刻的时候掌握不住，刻的是各式各样的形状出来。经文里面呢，它写法呢也有好多种，把那个箭矢啊，像这个箭头啊，它写的这样的，底下呢写的这样。这是周朝早期的一款写法，到周朝晚期呢，他写的这样，他说变形变得这样子，他把这个箭头到这个地方就变成一横了。这个是到春秋的时期啊，他写的这样，春秋的时候这个字写的，所以战国时候这个字就是不一样。这是战国时期的写法，这个字小篆的写法写的这样，这就是小篆的写法，它是参照旧文这个字的写法。隶书呢，它写成这样的一个字，这是隶书的写法，华山庙碑里面这个字就写成这样。所以楷书啊，古代的书法家写的各式各样，其中一款呢，这个楷书他写的这样的，楷书写的这样的字，这个字它的本意应该就是到达的意思。好，今天呢，我们就把这个字啊和大家一起分享到这儿，谢谢你的收看，再见。